民进党的市议员黄俊哲说，何暖轩呢就是郑文灿的人哦，那他只听郑文灿，所以这个时候呢是应该要郑文灿跳出来处理，才有办法解决这件事情啊。像刚才元之所说的，有了一条到安大略省的航线，这是因为郑文灿跟他们接了姐妹市。那昨天黄俊哲的说法是说，他其实其他的人话都不听，包括赖清德的话也不听哦。赖清德要他飞两条日本跟台南姐妹市的航线，也硬生生的被何暖轩给砍掉了。那只有郑文灿的航线能够继续飞哦，所以谁是老板是还蛮清楚的。所以你觉得这件事情，郑文灿应该跳出来处理吗？哎，秀玲，这过了一个年后，经过九天年假以后，我发现惠林议员哦。这个挑拨污蔑民进党的功力又加深了不少了哦。那叶议员虽然是新秀，但是也不遑多让哦。那刚才这个江委员、孙委员讲的都还比较持平哦，到他们两个几乎什么事，反正天底下所有不对不好的，通通是万恶的民进党就对了。但是我把华航这个问题其实蛮持平的拿出来讲。我用两个字形容，华航是我们国家的共业啦。那怎么讲呢？因为说华航的这些积习积弊已久，其实包括说现在我们讲，你们刚刚讲飞航安全啊，很好啊。华航那个八小时以上的航程，两个机师；十二小时以上，三个机师。那么工位要求要提升到三个机师、四个机师，这一些是华航数十年行之数十年呢。当时国民党也在执政啊，国民党怎么不提飞航安全？难道我现在受不了了？对对对，那我简单讲，长荣，我们就拿长荣讲就好。长荣可以，华航为什么不行？这三年江委员很清楚，光这三年哦，长荣已经把整个营运航班营运提升到跟华航差不多的营运量哦，但是它的获利，它是华航的四倍之多。华航一年大概赚16亿，长荣赚了66亿之多。哎，过去长荣还远不如华航，它的航班营运大概华航的60%的时候，它的获利就已经是华航的2.2倍。换过来，那个营运的绩效一样是四倍。哦，那长荣一直在进步，结果长荣符合国际标准啊，就是12小时以上，它是3到4个机师，然后它8小时以上，它早就是那个3个机师了，啊，这是符合美国、韩国先进国家的标准。可现在都是你们自己人在经营。对对对，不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谈论这个事情，不要以政党什么缺失来看。那再来说，那总统、苏院长怎么不出手？我们国家毕竟分层负责嘛。那在交通这个事情，华航这个事，当然，所以我讲给你听嘛，我就讲给你听。那个慧玲她刚是曲解，她说哦，因为朱温，她说我们政府可以打中国。坦白讲啦，华航现在这个惨状也可以打中国啊。怎么打？华航就这十几年来，过去在国民党执政马英九那八年，他把所有航线呐、啊。的那个营运，他大部分寄望在中国嘛。那你们现在改了没有嘛？所以为什么华航这几年来特别要他又输长荣又更大的一段呢？那你们改啊？这一些是华航内部的员工，不是经营阶层哦，是他们的空服员、地勤员、机师，他们遇到共同的很多心声发不出来。我蛮仔细的问了各他们地勤、空服啦，吼，其实都问过。我发现哦，他们很多意见长期以来数十年下来都没有被华航经营阶层听进去。那我觉得啦，吼，华航几十年来的问题，比方说过去国民党时代就是这样，军方退下来的塞到华航去啊，民航局长卸下来去当华航董事长，都是这样，过去从国民党以来就是这样。可是不是已经清好了吗？那为什么这一次机师工会提出说飞航安全？坦白讲，我们整个国家要正面对这个问题，疲劳飞行、飞行安全，这个确实非常息息相关、很重要的事情。那么，为什么这一次不答应工会的诉求，是以人事成本考量？有任何事情比飞行安全更重要吗？那这样子的人事成本，为什么人家长荣可以负担，而你华航负担不了？因为华航就是几十年下来的冗员冗政太多了嘛，冗人冗事冗政，
那一些是几十年下来的共业，所以我希望我们大家持平的来看这个问题。那这一次解决，华航的高层，我觉得这一次华航的高层跟交通部的高层有一个错误，他们在面对这一次那个华航罢工的时候，他一开始就不对了。第一点，你一开始有没有预见这个问题？第二个，你有没有提出对策？你要这么硬的跟工会说他要罢工，那你要有对策啊！你比方说，透过交通部赶快协商其他航空公司怎么样来支援航线、航班这一些，他也没有。你无在调该决策，面对说可能的罢工，你无在调，哎，拿出其他资源来应对解决有客运需求的时候，那你凭什么又用这么蛮横的手法？还有再来就是说。我觉得华航这个高层一开始不对，他要援引两件，然后他要援引社会压力跟道德诉求来解决，那这是不对的。我讲说援引社会压力是什么？你看现在社会上有声音啊，说那你在春节罢工就是不对，你影响多数我们民众的需求，这是一种社会压力。第二个道德诉求是什么？他们谴责。机师工会说：“哎，你收入那么高，一个月二三十万啊，那人家其他收入没你这么多。用这种道德诉求，那当你一个主事者，华航的高层，你是要以社会压力跟道德诉求来解决罢工问题的时候，你注定失败。为什么？第一点，你法律讲得通吗？机师工会他本来任何人都有他罢工的权利嘛，所以他罢工，我们这个。”管理者就是只要负责说你有没有依法，你是不是合法，他合法有这个权利，就不要再讲那些什么社会压力道德诉求，那个只能做备用，那个是后来要发生的，但是政府要那个华航高层就是要面对要解决。简单讲，你就是解决问题就对了，一脚饭坑的叫你自己带自己吃啊！你给我假开腰细，那台湾社会就是认为就给了，他在谴责，我在谴责嘛，他在谴责。现在我先谴责华航高层，好不好？他正在谴责，好不好？正在谴责，对。不，因为分层负责嘛，分层负责。你如果说这个事情再拖个半个月，所以当时有谴责蔡总统支持空服员罢工这件事情吗？因为分层负责啊。他支不是因为刚好蔡总统上了飞机，那遇到这个事情嘛，所以他。他适时的发表那个谈话是对的吗？哦，这样。那我是影响他，影响他对飞安是不是？我觉得哈，这个华航长期以后我们共同要面对的，就是说他又官又民，然后解决问题的时候，哎，事官非派任的时候事官非民呐，啊，现在全讲到责任的时候非官非民了啊，大家都糟糕，理库卡。所以这个是大家有权派人，没有权负责就对了。不是不是不是，我认为吼，我认为现在在这个华航的领导层出了问题。你看林佳龙部长似乎指挥不动这个核暖，你觉得吗？你觉得指挥不动？我觉得是这样，因为林佳龙部长已经讲很清楚了嘛，所以我觉得再来可能会用一些比较必要的哦的手段。可是你觉得林佳龙指挥不动核暖圈这件事情合理吗？是不合理，对。但是因为总是要有几天的时间来因应嘛，要几天的时间之后才能几天，每个人的权益不能才能处理。对，世杰兄，我只是很好奇几个问题哦。其实我刚才为什么要讲2015年国民党处理华航第一次罢工的时候我的经验？我觉得我最看不懂的就是，如果今天政府有决心不要让罢工发生，那么政府就会下达这个指令，不管是民进党或者是国民党。我们就会下达指令，我们就会寻找管道，我们就开始用尽方法。我当时去协调的时候，我们的底线就是绝对不能让罢工发生，所以我想尽了各种方法去跟机师工会接头，然后开始跟他们沟通，一位一位的沟通，去了解他们的诉求。而且第二个我要强调的是，华航一直拿出成本概念，其实当时2015年华航就是这么做了。但是你如果仔细看一下这些工会的诉求里头，其实不是每一项都是跟成本观念有关的，有些是不用钱的，有很多是升迁的，有很多是管理的，所以其实这些工会的成员是可以沟通的。以我的经验，他从来就没有告诉你说我20条诉求你100%都要接受，他可以接受说我们有一部分现在先做，有一部分缓做。譬如当时他们要求调高外站加急，他们希望能够跟长荣一样高，
可是我那时候就告诉华航的朋友说，华航不像长荣，长荣有海运来支撑，所以长荣的财务结构比华航好很多。华航如果你们这个时候要求太高，华航就破产了，最后你们连工作都没有，他们是可以接受的。所以他们当时接受说，那我们缓步来调整，随着公司的营运的状况、获利的情况，我们再调整。所以我要强调当时的例子，只是想让你了解一件事情，就是我看不懂民进党这一次怎么处理罢工的。就如果你真的要处理，不是这样的处理，就像你刚才讲的，现在是什么处理？用社会的压力，用媒体的放话，然后派官员去吵架，然后你把两方从来没有沟通的人摆在一个会议室里头，每天剑拔弩张，火药味十足，这样的方法。不要说五天了，再拖五十天，这个罢工都解决不了哎。所以他刚才有谴责这件事情。我认为我同意你的一些讲法，我觉得好奇怪，我觉得完全没有看懂。你当初协调的很好，也是这一次协调不成的主力啦。哦，因为工会觉得说，哎呦，啊你怎么不是找孙大千？那民进党政府也可以派孙大千去协调啊。对了，对，这我会在我们内部提出好的建言。所以世坚，你会建议民进党政府找孙大千去协调？不过是这样啊，不过是这样。大千准备接电话。那个大娟，我刚刚讲的，就是讲说我刚刚讲的嘛，华航是我们整个社会、我们国家共业啦，大家共同要来面对，因为它过去积习积弊已久。我简单讲，现在努力在工作的机师也好、空服员也好、地勤也好，加北边的啦，吼啊那些搞怪在搞人事的那些恶劣的官僚体系，几十年的那些黑脸的啦。欧宾的做唔到代志，欧宾的掏家啊，每次都白脸的抵账啊，都是一些白脸的人，好受到这个体制的破坏。那当这些白脸认真在做的地勤啊、空机师、空服，他们想要争自己权利出来讲话的时候，又被社会很多压力、一些耳语吼说：“哎呀，你工作环境已经那么好，薪水那么高，你还吵什么吵？”那我觉得政府应该制止这种事情，政府应该很客观的。哦，主动的来听他们声音。我简单讲，因为罢工是任何工会、任何行业每一位劳动者、工作者他基本的权利。我们政府只能管说你有没有依法，有没有这个权利。有的话，你就要以这个好好去跟他们谈，不要再援引社会压力、道德诉求。技师薪水很高，没错，几十万。技师跟医师一样啊，他也先前这个职涯，他也要付出很多资源啊，去学习经费什么等等啊，还有他有一定的危险性嘛。为什么空服员在一般的饭店、餐厅服务，说同样这些工作啊，两万五、三万，上了那个飞机五万、六万，因为他有一定的空服的危险嘛，哦，那危险性不一样嘛，所以种种，我认为。如果不赶快解决，只是会多增加社会不当的讨论、不当的社会压力，还有不应该被拉进来的这种道德诉求。